最近几天，好不容易风平浪静的贾跃亭又闹出了点动静。恒大健康发布公告，贾跃亭半年耗尽恒大当年8亿美元，又向恒大提出再提前支付7亿美元，未达目的后提出仲裁，要求剥夺恒大融资同意权以及撕毁所有合作协议。从表面上看，这种看起来恩将仇报的丧心病狂分子还真是罕见。不过许家印何许人也，如果有人说他人傻钱多，你信吗？恒大的财报见过没？他的利润表是这种形状的。在房地产行业准备过冬的时候，恒大还在疯狂的扩张拿地。当然了，贾总也不是一般人，会计出身的贾跃亭通过乐视网的各种神操作，在中国会计界留下了辉煌的浓墨，能让孙宏斌套上百亿接盘，又让许家印接盘的，能是普通人吗？所以神仙们打架真的是看起来那么简单吗？众所周知，现在房地产业不太好混，但是恒大地产还在疯狂扩展规模，不过也开始以回收现金为主要任务了。碧桂园出现集齐客户上访的事件，万科喊出活下去，同时限制对外一些乱七八糟的投资，比如王健林买的那些豪华酒店就都退了。又众所周知，现在加强了外汇管制，除了比特币，有没有一种方式可以高效快速的把钱换出去呢？贾会计说，我试试。说多了，我们还是说说贾会计在乐视网的那些经典片段。乐视网最大的成绩不是帮贾总质押了上百亿，而是在中国各大院校会计专业的课堂上留下了教科书般的经典案例。以下案例均以2016年前的乐视年报为基础。一、货币资金。如果一个正常人手里拿着一大把钱，却负债累累，利息压得透不过气来，他是不是有病？一般情况下都不会闲着钱不去还账吧。乐视网一方面货币资金不断膨胀，另一方面借款不断增加，而且高息负债比较多，财务费用高企，这是玩的哪一出？事实上，乐视网的货币资金大多是受限资金，根本不能动用，所以不得不各种方式去融资借款。其实鉴定真有钱还是假有钱很简单，看看有没有买理财产品就知道了。二、收入确认。乐视做过超级电视，说实话，当时我也对这个性价比超级棒的东西很动心。后来在财报里发现，乐视的超级电视捆绑的会员收入是在收到钱的时候一次性确认收入的。虽然乐视做出了很多解释，但这不并符合收入配比原则，会员收入有提前确认的嫌疑。提前确认收入就可以提前确认利润，让公司财报好看。三、成本摊销。乐视网当年采购了大量的，尤其是一些热播剧，这些的摊销方式很有学问。在火爆的电视剧，你会在一年后看第二遍吗？从常理来讲，电视剧会在第一轮热播过程中体现最大价值，后续再播出。除了《西游记》《还珠格格》这种寒暑假剧，绝大多数电视剧都会在第一波消耗掉绝大多数价值。所以爱奇艺等视频公司采用了加速摊销法，而乐视网却采用了直线法。当然乐视网不是唯一一家用直线法的，但直线法对乐视网的利润的影响还是比较大的。四、研发支出资本化。乐视网的研发支出资本化率曾经成为一个分水岭，大概是 50%， 超过 50% 的基本可以认定研发资本化率过高了，低于 50% 的算是比较正常的。研发支出资本化率是个什么概念呢？对于研发支出，在账务处理的时候有两种处理方式。一是直接进入当期费用，比如恒生电子、恒瑞医药都是如此处理。这样的好处是少缴税，缺点是减少了利润。二是一部分做到无形资产，比如乐视网、科大讯飞，无形资产通常要多年摊销，3到5年甚至更久。这样的好处是增加了当期的利润。从全生命周期来看，
一年建筑费用也好，多年通过无形资产绕一下再进入费用也好，整体对利润的影响是相同的，但是对当年利润的影响却是不同的。像乐视网头几年的利润做大了，那还管2017年以后洪水滔天。所以这个问题不能纯财务的态度来看，还要结合股价、质押情况、减持情况来综合权衡。五、第一眼所得税，稍微有一点财务知识的都应该知道，净利润等于利润总额所得税。由于所得税是按照利润总额和税率计算出来的，所以一般情况下看利润总额和看净利润的区别不算大。从投资者角度看归母净利润，可以了解多少利润归所有者的，但是这个数据没意义，毕竟你想知道的不是自己能摊到多少利润，而是想知道公司的经营情况。所以净利润是最值得看的指标。在利润总额未亏损的情况下，通过递延所得税把净利润做成正数，这是我见过的最风骚的操作了。上市公司中有两家公司这么操作过，一是乐视，二是黑芝麻。2014年到2016年，乐视的利润总额为 7289.91 万、7416.92 万、负 3.29 亿，同期所得税为负 5589.75 万、负 1.43 亿、负 1.07 亿。所得税是前税务局的钱啊，所得税未付数是怎么个意思？难道税务局欠了是钱，递延所得税资产就浮上水面了？什么是递延所得税资产？从定义上看，企业在取得资产、负债时，应当确定其计税基础。资产、负债的账面价值与其计税基础存在差异的，应当按照本准则确认所产生的递延所得税资产或递延所得税负债。存在应纳税暂时性差异或可抵扣暂时性差异的，应当按照本准则规定确认递延所得税负债或递延所得税资产。比较云里雾里是吧？简单解释，在亏损的年份，企业是无需缴纳所得税的，但是未来预计盈利的话，这些亏损是可以抵扣未来的盈利五年内，从而按照合并后的金额缴纳所得税的。比如我的皮包公司今年亏了100万，但是明年能盈利300万，那么今年不用缴纳所得税，但是未来这100万可以和300万合并后按照200万的合计金额纳税，那么我这100万就是递延所得税资产。乐视网经过如此这般的风骚操作，在利润总额未亏损的情况下，硬是把净利润和归母净利润做成了正数。同时假会计还通过复杂的股权结构设计，在利润总额一塌糊涂、净利润勉强为正的情况下，还实现了归母净利润的稳定增长，教科书般的操作。六、关联交易，乐视有大量的上市体系外的资产，大量的产生关联交易，通过吸血非上市公司实现上市公司的业绩，尤其是在乐视资金链断裂后，如今填不完的坑更显示出当时关联交易的复杂程度。除此之外，应付职工薪酬、现金流量、减值准备等几乎所有可以进行财务数据修饰的地方，乐视网都存在这一点。如今一切已经似乎尘埃落定，乐视网只剩下一句空和苟延残喘，股价也匍匐不起，而江湖上还流传着那些神奇的财务操作。最后一个问题，这种三脚猫的功夫都能看明白乐视网的破绽，孙宏斌和许家燕的会计师看不穿吗？年薪千万的任泽平也看不破吗？免责。以上内容源自网络，归原作者所有，不用于商业宣传，如有侵犯您的请告知，我们将尽快删除相关内容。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